Hello， 大家，我常常被问到该如何训练孩子阅读呢？然后呢，我用 Justine 他在学校的学习跟家里的学习给大家分享一下，作为参考哦。Justine 呢，他每个礼拜呢，他都需要认知一个 phonics， 这是他的 phonics books。你看，他假设说这个礼拜他所要认识的发音是 up， 然后呢有这些字 up、umbrella、under、sun 跟 jump。这个礼拜他的目标就是要把这些字认识，然后会念。他不用会背，但是呢，他看到字的时候，他就必须要会念。在旁边这里呀，你有看到晴晴他的画画，因为这些画画可以帮忙他了解这一些字。那你看下一个，再给你看一个 example 哦。你看这个呢，就是 j 的发音，然后呢，他就必须记得这些字，然后旁边一样，他有他，所以他每个礼拜这算是功课。他每个礼拜的功课呢，就是要把发音书的字给认得。除了发音书之外，他会有这种基础阅读的书。这种基础阅读的书呢，通常呢一页就是一个字而已，一个句子而已，重复性很高。像这个有没有 ？Tick tock when the clock， tick tock tick tock， 这些都是练习孩子的发音而已。所以这种基础阅读的东西呢，基本上就是孩子在没有父母亲的帮忙下，他自己要会念的。那如果遇到他不懂的单字怎么办呢？他们就会写在这里，他的 workbooks 里面。所以呢，他每个礼拜的目标除了这个之外，他还得认识 workbooks 里面的字。像他这个礼拜就需要认识1、2、3、4、5 to day me the go， 都是一些很简单的单字。但是呢，这样慢慢累积下来，孩子呢，他大概在半年之后呢，就会开始自己阅读了。但是呢，就算自己阅读了之后，发音他们还是一样继续在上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一样这些字要记得。在家里的练习呢，我们也一样，我就会找跟学校相关的主题来做练习。像他这个礼拜可能是老鼠睡觉的主题我就会找跟睡眠有关系的，这样孩子可以加强。在家里的教材他也会记住，学校教材他也会记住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为晴晴所选择的简单的阅读本 Macy's Bedtime。 它色彩很鲜艳，孩子很喜欢。然后呢，选择这么简单的原因呢，是因为他在读的时候会很有自信，不会很难。那如果遇到不会的单字，一样就写在他的 workbook 里面。然后呢，每次的时候呢，就跟孩子说：“来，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，这个念给我听。”不是给孩子很大的压力，也不是要给他挫折感，就是说让他变成了 second nature。他看到这个字的时候呢，他就马上会念，就是这样训练的。其实没有什么可以捷径可以让孩子很快英文很好的，其实是没有的。然后呢，所以呢，就练习这个很简单的，然后他这样子让他去念。这是简单的绘读本。对于比较难的绘本呢，这里我们一样会念给他听，然后我都会找相关主题的。这个呢，在家里会念，因为这些字比较多，他可能就会很多字不认得。这个呢，就是由爸爸或妈妈念给他听，去训练他句子的组织能力。所以将来他在写文章的时候呢，他就会用这一些字或是那个句子，因为他曾经听过。所以呢，绘本的听呢，除了当然孩子他也很有兴趣，喜欢听故事是孩子的天性。但是呢，听故事的同时呢，在看绘本的同时呢，也是在加强他以后的英文写作能力。就是这样子咯，以上跟你分享，希望能够有所帮助。拜拜。